Hello， 大家好，我是佩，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呢，又是慧姐来开箱。今天要来跟大家开箱的呢，是我自己最近购入的一些精品。那因为最近呢，我正在为我的夏天的 holiday 做准备，做一些采买，也很想跟大家分享一些很值得购入的入门精品。顺便呢，也想要跟大家分享我最近采买某些单品的一些小撇步。这次的产品呢，很大一部分呢都是在 Farfetch 上面购入的。Farfetch 是一间呢我自己本身呢蛮爱逛的一间网络上的电商，它的货源是来自全世界的精品店还有百货公司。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就是在我们看完时装秀之后呢，里面的那些单品啊，不一定是会在每一个区域的每一间店都可以买得到。因为呢，当他们办完时装秀之后呢，各地区的采购呢，就会依据这个地区平常的一些属性调性啊、偏好啊，或者是有可能的一些潜力的单品，然后下单这样子。所以有时候我们在杂志上面看到一款包的某个颜色，到了柜上却发现，他们怎么没有卖这个颜色？可能要去香港买才有，或是可能要去法国巴黎买才会有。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因为当地的采购呢，他不一定会买你所看上的那款包，你所看上的那个颜色。这个就是在 Farfetch 上面购物最吸引人的一点，因为你可以买到全世界的货源。像我这次买的东西，有一些呢就是从荷兰啊一些欧洲其他国家寄过来的。那这一点呢也很方便，因为某一些单品呢可能在英国特别的受欢迎，但是在意大利、在法国可能就还好。所以说在英国我可能买不到这样东西，可是到了法国，可能他那边就有很多的现货。所以我如果在 Farfetch 上面就可以看到有现货的话，我就不用苦苦的在英国的精品店等待，直接在 Farfetch 下单就可以了。而且我记得他寄货速度也蛮快的，我这次下单是星期三下单，当个礼拜的星期日以前呢，我就已经收到所有的货品了。根据我的经验呢， Farfetch 应该快要做他们家的年终折扣了，所以爱买的朋友、会买的朋友先记起来哈。我们就先来看我第一样买的产品吧，是这个，猜一猜是什么？来给大家猜一下，这个单品呢是夏天必备的单品。夏天，太阳很大，我们需要什么？就是太阳眼镜。这次呢买的太阳眼镜呢是 Saint Laurent 他们家的，我第一次买 Saint Laurent 他们家的太阳眼镜，我这整个还蛮期待的，因为我从来没有看过他们家的壳，所以其实他们的壳呢是长这样子，也是蛮怎么讲，蛮扁扁的啦，不会太占空间。打开之后呢，我们就会看到我这次买的这副猫眼的眼镜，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真的觉得很时髦？猫眼就是我很爱的一种镜框，你们大家应该看过我那种平常近视眼镜，就是要走一个那种猫眼的路线。这一只太阳眼镜呢，真的是我观望蛮久的，然后我从来没有在一般的那种商店试戴过它，所以我真的完全不知道我戴起来好不好看。你们大家觉得如何？我看一下哦，我看一下，不好意思，我自己觉得蛮好看的耶，我觉得很时髦，因为现在就很流行这种，你知道，比较扁扁扁扁框，不像以前都是流行那种超级无敌巨无霸的那种太阳眼镜嘛，现在比较流行这种，然后就可以稍微把眼镜拿下来，就有点气势感，有没有？然后呢，度假这样子晒太阳，整个人感觉是不是很帅？是不是很时髦？现在首播大家，快点给我点 feedback， 大家觉得这只太阳眼镜到底是要留还是要退？来看一下旁边侧边是长这样子，它这边呢有 Saint Laurent 的这个标志，我自己蛮喜欢的耶，我想留，我自己觉得蛮好看的，看起来是很飒。然后有没有，如果你走进去室内呢，也不用把整个眼镜这样拿起来，这样稍微拿下来，有没有很时髦？有没有？有没有哇？看人的态度都不一样了。那如果比较经典一点的，像是往上这种比较熟女的感觉，也是 OK 的。哎呀，觉得很好看哎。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这个眼镜盒里面呢，到底有装些什么？我刚看了一下，就是一些保证卡啊，然后等等之类的。但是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这块布好了，这边就是有印这样子 Saint Laurent， 你们大家看得到吗？非常的小哦。亮亮的有没有？也是黑色的，黑布印上黑字。眼镜盒的开关呢是磁吸式的，
眼睛盒外呢，它还有附一个这种，算是防尘袋吗？这个我不太确定到底是 YSL 他们家附赠的，还是 Farfetch 他们家附赠的，因为这上面没有一些 YSL 的 logo， 也是蛮奇怪，所以我合理的推断这个应该是 Farfetch 他们家附赠的。接下来下一个单品呢是 Chloe 他们家的小白鞋，这双鞋其实我真的想要买蛮久了，大家有没有看过我之前有一部就是算是吐槽精品鞋的一支影片在这边，从那之后呢，我其实就一直在寻寻觅觅找一双很休闲，然后呢又不失正式不失优雅的一双小白鞋。那后来呢我也买了 Vedra 他们家的小白鞋，这次也会跟大家一起分享。这次在 Farfetch 上面看到，我就毅然决然的决定买了。我买的这双呢是 Chloe 他们家的 Lauren Sneaker， 它这个呢是完全是全白的，可以看到它这边呢还有做一些这种小小花边的设计，所以说其实它整体还是有一点点少女心，不会太有那种很球鞋的感觉。后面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这个很经典 Chloe 他们家的这种就算是一个你知道贴标的这个一个设计。现在拿到手呢整个手感我觉得是挺好的，它的鞋子不会很重，然后它的这个鞋底呢也是可以就是怎么讲也是可以歪的，就不像是 Alexander McQueen 那一双是下面那个底超硬完全弯不了，那个走路就会真的很痛苦。那你如果这边至少可以有一点弹性的话，其实走路起来那个舒适感是会增加很多的。还有必须要称赞一下它整个鞋子啊都是皮革的，而且它的皮革摸起来是很软很舒服的那种皮革，但是正因为它是全皮革的，然后它的那个鞋底呢又是橡胶的，在比较炎热的国家，可能夏天像是在台湾很潮湿闷热，然后整个会大爆脚汗的人呢真的是会比较不适合哦。皮革的鞋子呢应该比较适合那种脚比较不容易出汗，或者是你身在像英国这种一年可能就热两个礼拜的国家。我刚刚呢其实有自己试穿了一下，我觉得呢它穿起来是好穿的，我可以想见它会越穿越软，然后会越变越好穿，它不会有那个鞋底太厚太过硬的问题。不过呢有一点就是我觉得我的尺寸不太确定有没有挑对耶，因为其实那时候它上面 Farfetch只剩下41号，我平常都是穿大概欧洲尺码40号，然后这个41号其实是 OK 的，但是我觉得我想要再试试看40号，不知道40号会不会更合我的脚型。所以对这双有兴趣的女生呢、啊，我跟你讲，你就只要拿你原本的尺寸就好了，不用拿大也不用拿小，因为我自己的脚呢是属于偏瘦长型的，可是我的脚前面呢就稍微有点小小的宽，所以有时候呢可能拿大半号我自己穿会比较舒服。不过这一双呢我自己是觉得拿你一般的尺寸就可以了。再来呢又是一双小白鞋，没错，我又买了另外一双 Vedra 他们家的小白鞋。这一双呢跟我之前买的那一双比较不一样，这次呢我是买另外一种鞋型，就是稍微比较扁扁的有点像板鞋的这个鞋型，前面呢是长这样子。刚刚看完 Chloe 那双，然后现在拿这双 Vedra 出来看，我就觉得好失望哦。我觉得 Chloe 那双好看非常多耶，就这双也不是不好看，就是你就感觉它有点好像有点轻薄，好像有点就是没有让人家印象深刻的感觉，有没有？你们觉得哪一双比较好看？我自己呢之前是买他们家的这一双，那这一双呢它其实就是差不多的鞋型，不过你会看到它旁边这个底呢稍微厚一点点，前面呢它是有点不太一样，它是有这种洞洞点点的，所以说它也会是比较透气的、啊、不过就是因为这一双你们不觉得感觉就是那个球鞋感还蛮重的，所以说就是你平常穿牛仔裤啊内搭裤啊搭这双是 OK， 但是你要穿一些洋装啊或者是一些裙子等等的搭这双就有点出戏耶，你们不觉得吗？就是搭这双有时候觉得就是好像可以搭一双更 lady 一点的鞋子会比较衬，所以说后来呢我才会想说我要买这双，因为它们两个这样相比起来，有没有觉得这一双呢就是稍微比较优雅一点点，比较适合穿裙子啊或是穿一些比较女生女性化一些的那种单品的时候达到我自己会比较适合，所以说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会想要买就是另外一双也是 Vedra 过来试试看。你们大家觉得呢？你们大家这样看起来你们自己比较喜欢哪一双？它里面的都是有算是有点怎么讲气垫的感觉，就是它不是只是很单薄的这样一层，它里面呢是就有点 QQ 弹度的，所以说它穿起来一定是好穿的。当然你没有办法穿去登山啊，没有办法穿去做一些极限运动，但是平常呢在那种城市里面走跳啊，去上班啊，逛街啊，看电影等等的都是绰绰有余了。所以呢我自己是觉得
这个价钱来说当然是比 Chloe 的便宜很多啦，但是我觉得看过 Chloe 之后呢，就是这一双就有点没有办法入我眼了。但是呢，如果你的预算并没有那么高，然后呢你想找一双就像这样子很基本没有什么特别就是好搭简单的一双小白鞋的话呢， Fager 他们家我是很推荐的。接下来呢又是一双鞋子，是我的爱牌 Stuart Weitzman。 这双呢真的是我梦寐以求想要买很久很久很久了。其实这双鞋子呢，我之前有买过一就是类似款，但是不是他们家的，就是那种很便宜的那种，你知道美国品牌等等，就是模仿致敬啦，然后就很难穿，难穿到不行，每次穿都是脚都要裂掉，脚都要被割烂，最后我就忍痛，虽然说穿起来真的很美，就是把那双鞋给丢了，就是这双非常美的裸色高跟鞋。然后我不知道他们前面这样子就是只有这样一条线的，你们都是怎么称呼它，是不是叫一字，这个设计大家应该都不陌生吧。但是 Stuart Weitzman 他们家的鞋子呢跟我的脚很合，就是我穿他们家的高跟鞋几乎都是觉得非常的好穿，然后不太会咬脚。那时候我在买的时候，我男朋友看到我在买，他就一脸很满意，你知道吗？他就觉得太好了，他觉得呢这双鞋穿起来真的是很性感，心被撩到，被撩到。这一双的尺寸呢，我自己是买40号的，不过我其实可以挑更小一号的，因为其实这一双我穿起来是这边稍微后面呢、会有一点点小小的浪，但不过呢前面它这边呢、会是刚刚好，因为我刚之前跟大家讲了，我的脚呢前面的那个脚趾头那边是稍微比较宽一点点的，所以说如果我挑刚刚好的尺寸的话呢，我这边会勒得超紧。那时候我在店面穿39号的时候，其实整体来说是比较合我的脚的，但是前面这边真的勒得太紧了，我只不过穿了一两分钟，在那边试穿走个几步哦，前面的脚趾头那边就很痛了。然后穿这种鞋子的小技巧就是，你前面一定要舒服，你前面绝对不能勒，因为你前面一勒，你就算后面撑得住，你这双鞋就是穿不久。所以说你宁愿挑稍微尺寸就是大一咪咪的，但是你前面只要是舒服的，这双鞋你真的是可以穿比较久。这双鞋呢，拿来搭一些洋装啦、牛仔裤啦、连身裙啦，或者是穿 bikini 的时候穿啦、天哪，美到炸裂，跟什么都能搭。OK OK， 最后一个了，最后一个是这一颗蜡烛。大家们觉得蛮奇怪，怎么会买蜡烛？这个牌子呢，是一个我不会念的牌子，是意大利文 ，Fornasette Profumi。男友看到要骂人了。这颗蜡烛呢，它的包装非常的精致，有没有？有没有看到？整个就是沉甸甸的。而且其实这个蜡烛啊，还没开封之前呢、就已经闻得到了。OK， 打开之后呢，我们会先看到它的盖子，再来呢就是蜡烛本尊啦。有没有很可爱？这个在官网上面它是写说是他们家的 cocktail candle 鸡尾酒蜡烛，然后就这样子。有没有真的放在家里有够可爱的啦？这边还有一些什么橄榄啊，然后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啦，然后这个就是你知道 cocktail 上面还有珠珠，有没有？有没有珠珠？虽然说我在那边讲的好像自己觉得很可爱，怎么样怎么样的，就看起来也蛮有你知道个性，放在家里也当艺术品，对不对？这个味道我是真的是盲买，从来没闻过。那我必须要说这个味道还蛮重的哦，而且不是每个人都会喜欢。我闻了一下，它是有一点点那种有点像是檀香的味道，蛮阿拉伯人的。不知道阿拉伯梗的人去看这支影片。我现在闻这个味道呢，其实我是不太确定我到底就是点燃它之后呢，到底会不会喜欢这个味道。但是呢，因为蜡烛本身的味道应该都是会稍微比较偏重一点点，这样你点它之后呢，你散在空气中，整个家里面才会有那样淡淡的一股香味，所以呢，我是保持着一个乐观的态度啦。对，但是就算是蜡烛不是我100%最最最最爱的香味的话，这个蜡烛的瓶器也是真的是艺术家等级的吧，完全是在家里可以当装饰的、不过这一颗蜡烛还是真的不便宜，我这次真的是牺牲小我完成大我，好不好？真的是为了大家而买的，因为我自己就是从来没有在实体店面看过它，然后又一直很想试，想说不然就趁这次机会买下来，狠下心顺便跟派粉一起开箱分享。因为其实我看它那个官网上面，它都没有写它那个味道是什么样的味道，它就只有写这个瓶器的名字。喜欢檀香的，喜欢重一点点木质调这种味道的人呢，应该会很喜欢这个味道。
最后一个近期的战利品呢是 J 咖包包。J 咖是来自英国的一个小众品牌，叫做 Bera Bera。他们家呢有出各种各式各样不同的全牛皮的包款，全部呢都是手工制作的。然后你们看它后面还非常的有这种复古英伦感，有一个 Bera Bera 他们家品牌的 plate 在这边。虽然说它的包包是全皮革的，而且它这边呢还有很多种做这种复古的纽扣啊，还有这边你看这边有一些就是装饰等等的。但是他们家的包包其实是很轻的，这个马鞍包呢真的是我近期的爱用。这款包包我自己真的出乎意料的自己蛮喜欢的，因为平常我的穿衣的风格我就不太确定跟这种比较复古一点的包包搭不搭得起来，但没想到它真的还蛮百搭的耶。我现在常常就出去逛街啊，或者出去买个菜啊，简单的话我就是真的就是可以直接带这个包包，因为它的容量呢其实真的也还蛮大的。你们看它可以说是看起来像小费包，但是可以装的东西其实蛮多的耶，放只手机，放个卡夹，护唇膏啊，钥匙啊等等，绰绰有余。如果你人在伦敦的话呢，他们在 King's Cross 那边有一间店，可以去那边看看他们一些不同的包款啊，还有他们整体的氛围，我觉得是还蛮值得去逛的一间店。不在英国的小宝贝们呢也不用担心，他们家呢可以送到全球。如果你喜欢这种英伦复古感的包包的话，一定要去 Bera Bera 他们家看看。好啦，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近期精品战利品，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不要忘记追踪我的频道，还要给这支影片一个喜欢哦。我们下次见，拜拜。